他大笑说，为牙齿我才被康永哥说很看好这次的表现，没想到一个假期回来我就要半夜在公园铺了报纸睡，跟我理想中偶像剧的样子差很大。台视东森2018最新戏剧《高塔公主》，由孟耿如、莫允文、郑音生、王沐雨、田中千惠、周群达 Duncan、 利晴天领衔主演，敬请期待。